简直是小园林。是啊，你这上大煮水啊。真的好吃。好吃。我把再爆我鸡儿，明天再枸杞哦。老鸡婆做的啦，老鸡婆在行了，都是他的。我取鸡蛋给，取了鸡蛋。有好多颗蛋。我没看还有好多这，起码20多颗啊，哪包有那么多？一包包2窝。双、3双、5双、7双。我们这2年包的大部分都是鸡脖哦。你也讲下午包的鸡脖多些，我根本没下过。这个鸡过年就要出的，这个过年后出。哦。没多肯去的煮大肠啊，这儿刚煮大肠去啊，啥年煮女的啊，这好大多。现在没有水了，多大会儿来洗衣服啊？有几个月没落雨了。落它都落水，5月水都没流啊。我们还没打过之前落雨的，到现在半年了。半年哦。干死过客的，再搞这水都没气的。你慢点去了，你慢点去，给我带衣服上去了。水都稍微要干的，这水就一天只能洗1个人，洗多了就没水的。洗衣服我们没有洗，跟他把摆好。我洗澡都没水的啊！我不洗澡。你要知道找吃到吃去啊！你反正还洗。啊，谁知道早上露露的？这么干冷吧？你不有小球洗洗？小球的时候啊，水冰块儿。快转个去，我等下我先去上去啊！你还没洗澡。我洗孩子、袜子。都快点，我们把穿起完去了，要炒好开水了。这衣服我是不理水。你不让也好。啊。你要让我累的，你弄出弄我都不咋搞。那什么都让我搞，让我都什么后头。你搞好啊，因为在家里洗。搞好搞差，你让我搞，他真是良心嘛。哎，好嘞，1、2、3，好嘞。煮上汁下锅，生姜、腌辣子、盐、酱油、狗儿木酱子、大蒜，快搞事啊！还没先吃饭，没动，带饭呀。到屋里头工作没人。忙哦，敬业。你不是牛忙，我们大忙人。搞得我们带饭。搞得你最欢喜气的煮大肠。好，等一下啊。看起来爱人的，搞事啊！上我手机。给我那个锅铲，嘎多难嘎。你又不吃的。煮大肠我的最爱。是啊，你这上大煮水啊。真的好吃。好吃。就你的碗最小。腌咸菜。闺女的店没准掉。小点，简直是小园林。卤肥肠不就是一串串？有没有的？我没吃过。我水可以了，搞点卤肥肠的。可以。好吃。吃猪肠子，它就有那种猪食的感觉，就是吃猪肠子。哎，没事嘞，接下来就吃。哎呦，不雅观。有点猪食它是小小。有人吃牛食的，小有人吃猪食的哈。会煮那种酸汤火锅里面那种牛味的那东西。那个我吃的。没有猪味里面的东西。看他们去牛混点牛肚子的口出来，怎么抓下去？哪个没抓的哈？啊，人没看到的。煮汤。啊。煮汤。人家煮汤，人家抓下去。抓了我去吃炒。我是就抓下去的，好看。我看他都做惯了。你夸张。我拌子还有牛的。
你没看过你，我就给你。好的名就猪掌子。没得他就欢喜去煮酱汁啊，煮干这些。做啥子？我这快是圆了。没讲啊，没你晓得屋里吃饭很远，你就当我们吃多大，你为了家人加入多了啊。我吃没了，我日本人，日本人你加入到队伍来也是吃多的，我的饭已经看不到，都是猪掌子，全是，我是这这儿猪掌子怎么炒这么好吃啊？是啊。一碗猪掌子。哎，手艺我都配合这个。好，晚上没人着，对吧？拜拜。